11月24日，不少网友在上海迪士尼偶遇 Baby 母子，因为迪士尼最近在弄万圣节活动，所以 Baby 穿了一身洛丽塔裙装，造型洋气俏皮，在人群中特别抢眼。虽然是暗黑风，也让 Baby 穿出甜美气质。小海绵也一身黑色魔法袍，看起来超酷。母子俩同框， Baby 中分长直发，加上可爱的发饰，跟小海绵宛如姐弟，即视感超显年轻。Baby 身边还有上海的闺蜜团，大家经常一起带娃出游，感情非常好。吃饭时间， Baby 也带着小海绵在园内用餐，桌子上摆了很多南瓜灯，万圣节氛围拉满。只是网友的路透照中全程不见黄晓明。此外，网友也大方分享了小海绵的照片，而这也是四岁小海绵首露脸，小家伙看起来超酷，侧颜超立体，鼻子高挺，下巴微翘，跟爸爸黄晓明是同款下巴啦。而 Baby 只要有时间就会陪伴小海绵，也是一位尽心尽力的好妈妈了。